市公安局公开调查结果。这是不办的话，因为他们都会藏起来，所以我们要求就是你把信息公开，实际上很多事情就明了了。整个案子你怎么破，怎么调查的嘛，怎么，对不对？应该公开，应该是这样。这次你觉得你们会抱更多的希望吗？我相信希望应该大的，因为时代在进步嘛，咱们国家也在进步嘛。就在一个小时之前呢，本台记者王宗英电话联系了帮助朱令基金会的相关负责人 Wendy。Wendy 说，白宫请愿的发起人似乎是个迈阿密人，不过他强调说，帮助朱令基金没有参与白宫请愿事件。好像是一个迈阿密人给组织的这次活动，里边语法有很多的错误，而且有的一些信息也不太准确。很多网友就希望我们能够扩散，让更多的人参与进请愿奥巴马啊，白宫请愿的这个活动中。但是我们帮助朱令的基金会以及志愿者，我们认为我们不参与是更合适的。他现在达到了多少万？应该已经超过十多万了。还有，美国政府那边有什么样的一些回应？这些我觉得就不是我们能够表态的了。这个没有任何的回避，而是事实。Wendy 还表示，朱令父母也非常感谢国外网友的关心，但是他们也认为中国的事情可以在国内解决好。对于白宫的请愿，不参与也不支持，呼吁大家理性关心朱令。朱令父母亲就认为，一是中国的事情我们中国自己来解决。所以朱令的爸爸昨天晚上还跟我通电话，他说呢，对于外媒，那么我们只是表示感谢，无论是他们代表这个各个国家不同的网友也好，或者是说媒体，就他们也没有接受这个西方媒体的采访，其实就是对于我们无论是创新的政府、法治的政府、廉洁的政府，希望能够通过这种法律、政府、媒体的力量，我们国内的力量能够解决这个问题，而并不是说寄希望于这个国外。所以我们只是呼吁一下网友更理性，通过正常的渠道来解决这个问题。而对于帮助朱令基金会来说， Wendy 透露，帮助朱令基金会2004年在加州建立，朱令的同学很多都在海外，再加上清华乐队和一些关心朱令的志愿者，这是朱令基金会的全部工作人员。主要几个呢，是这个清华的乐队的代表，还有一个是这个远程通讯网站的人，他们呢也参与了不少的事情，还有一些呢就是这个朱令他们班的物化二班的有三个代表啊，那么呢他们参与了不少的事情，还有呢就是清华乐队的几个同学在国外，那么主要的就是这样几个人。帮助朱令基金的海外相关负责人何女士还告诉我们的记者，基金会在海外的捐款主要来自海外华人。基金会成立了9年，前8年的捐款大概齐了，是5万多美元。那么上个月4月一个月我们就收到快5万，当然我们基金会都是全职的工作人员，就是全职自己有工作的，基金会并没有全职人员，都是我们业余干的，活动搞得不够多，所以前8年的捐款并不是太多，大部分捐款几乎99%都是华人，而且好多是学生，很年轻的学生，有些学生写的说，我现在哎呀那个奖学金不多，只有一点钱，但是我还要把这个多的钱捐给朱令家，帮助朱妈妈，有的捐10块钱、5块钱，今天我还收到一个2块钱的，但是好多工作的那个已经变成他们有的捐600，有的捐1000的。有一个妈妈她说她有3个孩子，然后她丈夫还刚刚去世了，她说我也要帮助朱令的妈妈，我要捐1000块钱帮助他们，留的言特别感动。不光是美国的，还有澳大利亚、法国、英国、德国、瑞典，还有新西兰，当然还有好多加拿大的，非常多，到处都是。何女士透露说，海外华人都非常关注关心朱令，希望案件能够有个明确的结果。哎，我觉得大家好多都是同情朱令家，你想想朱令家这种情况是太悲惨了，让一般谁听着都是很难过的事情。还一个就是很愤怒了，你想想要是你的孩子怎么被人家投毒了，然后投毒的人还逍遥在法外，还有时候还辱骂他们家，你想想现在都是，哎呀太可恨了，我想起都生气。转身转身换位，我们选择新方向，换个角度看世界，午间环球一小时。